是，是安怎啦？你拄讲电话是安怎遮激动？你讲骗我！你这个骗子！你这个骗子！你哪能这样子？你骗我！你真正就靠！你真正靠我！你真正就靠我！你哪能安尼对待我？真的靠！你真正就靠我！有什么代志？你好好讲，你妈的好不？到底我是什么代志啊啦？你讲，有这么无心三个月，敢是真的？我伫真远的所在，也是思念你的爱。虽然袂当倒转来，真情犹原伴你。你讲，有这么无心三个月，敢是真的？你敢知影这个代志？怎样跟你讲的？伊佫跟你讲啥？伊敢有跟你讲我要结婚啊？你要结婚？这敢毋是真的？去娶别人，这样子吼，你真正就可恶的，你哪会这样过分啊？你真正就可恶的，你啥都可别欺骗我啊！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还阁欺骗我？你感觉安尼真好爽是无？你把我当作是什么啊？不是，不是我要娶伊啦，是因为伊有心啊。伊家的人只要不要跟伊结婚，我嘛是不得已的啊。继续骗我，你真正把我当作是戆人是毋？是你相信我啦，我根本就无爱嘉文，我爱的是你，我爱的只有你一个尔。若无我会当怎抓？我袂阁相信你讲的话。你敢知呀？你敢知我上讨厌的是啥物？是破坏别人感情的第三者。不过为着你，你害我变成我上讨厌的人。你常常句句讲你爱我，你爱我留落来。结果你外头，你就去娶别人，你哪会当安尼对待我？你到底把我当作是啥？我到底算啥？给我放开啊！拢唔给我放开！妍希，妍希，是你啦！我知影是我亏欠你，我真正做唔敢看你安尼，是我唔对。你把我拍到我骂我拢无要紧。
哥，我跟你到拜托你，那个叫你要小心了，好不？你放心，这件大事我一定要处理的。我袂够你受委屈啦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你一定要相信我。为什么要这么爱你？感觉我自己心痛，也无法度甲你拒绝。我哪会这么讲？因为你知影我爱你，你知影我是真心的，我心内。只有你一个人而已，相信我。除了相信，我还能安怎？我对你付出的感情已经收不回来了，就残缺不复的飞蛾，为着一段感情，死我也甘愿。总算把延禧案打落来，不过后一步，我应该安怎做才好？别跟我乱想了啦！刚才等于出家家电话我的，今天晚上让我哄你睡觉，嗯。学长，安娜，你别再骗我了，刚才起码吴家万都伫领导等你，你跟我讲。你就体贴的，每天下班一回去，你就先洗身躯，因为你怕把病毒传给因母仔。你别听伊胡白讲啦，我根本就无甲伊住做伙，拢是伊硬要来甲我搞搞的。我早就叫伊莫过来啊，即马我的房间内底就干那我一个人尔，逐天想的。忙的，都干那只有你，你搁有别人啊？明仔，我你去甲嘉文讲个清楚，就算去用五家人拍，用妈，拢无要紧。
袂用的，你袂当家己一个人去，我陪你做伙去，我会甲因过路过实的，拜托伊成全咱两个人。你当作因家的人，我像你这么善良，这么好讲话啊？若是安尼的话，因就袂一直急要逼我结婚啊。即摆连我妈拢已经生脑啊，所以才一直逼我娶嘉文。而且，咱嘛不愿意知影我的悔婚拢是因为你，我惊因会伤害你，所以我是绝对袂让你伫因家的面头前出现的。一次我相信你，啊，不过这是最后一次，你千万千万唔通再骗我。你放心啦，我绝对袂再骗你。好啦，紧到药罐，佮等你交出来，加打电话我。好啦，我就是袂予人看到，我袂予人知影，我是甲你前党来交往，我毋是小三，亲我。妍希，快点亲我，若无我抱你回去，紧的啦。阿丽英啊，不怪你讲你爱我，我爱你，那我嘛爱你。你今仔日暗时爱想我哦，竟然敢踮在咱家门口口公开跟迄个查某遐尼啊亲密，今仔日是嘉云结婚，咱是惊伊讲气冲气衰无去参加，万一若家门转来，互伊拄着，安尼是要安怎？妈，拢遮暗嘛，咱搁咧外口，有啥物都来私下讲啦。你也知影你做诶代志足见笑。